Hello，大家早上好。昨天晚上我就住在这样的一个青旅里面，昨天晚上通宵游荡在长沙，一直到早上的5点半，天亮了我才回来睡觉的。现在是早上的10点半，我现在准备去吃个早餐，然后我再闲逛一下就回去啦。现在就带大家去看一下这个青旅长什么模样。Go。然后这里是一个书桌。这个灯，这个插座，窗帘那种可以拉的，是这种。这里是一个柜子，那柜子里面呢，昨天晚上来的时候放了一个新的床单被罩，所有的青旅床单都要我们自己铺，还有一瓶水。说实话，晚睡对我来讲没有什么太大的事情，但是早起就要了我的亲命了。所以我现在是10点半才起来，然后10点半才收拾好准备出门。是青旅的走廊，感觉还是挺整洁的，对吧？这是一个公共区域，就有很多人在这里吃饭啊，然后办公啊、学习啊这样的一个公共场所。那房间里面是不能够吃任何东西的，所以就在这里进行一个就餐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吧台，有一些咖啡什么的，酒水，有些茶水跟酒水。这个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地方，他们这里就是在窗户边上能够看到这个长沙。卫生间。这个洗衣房略小，衣服晒在这边估计都很难干。非常特色的一点是我看到了他们墙上挂的这些画，这些画我感觉都是老板自己亲手拍的，然后会有一些文案跟说明。你看一下，33天从新疆到拉萨，2664公里，用骑行的方式感受生活与生命的真谛。挺不错的。故事摄影作品仅仅是几年旅行途中的一些记录，但每一张图片都是一个故事和一份回忆。平凡与触动，感触与感悟，藏于心间。走过来呢，看到一个小黑板，小黑板上面有一些活动的一些信息啊。火锅趴50一人，自助厨房20一人。厨房间，简单的一些设施，我觉得简单的一些设施就足够了。起码在旅途当中，我们可以为自己做一顿饭。这个做饭的风景有一点好，你们看到了吗？湖南这边一些做饭的一些材料。这就是公共的冰箱。永远自由的你。好的，已经参观完这个青旅了，大家觉得这个青旅怎么样呢？今天这个价格在晚上最低的是一个人41块钱，一个人41块钱，你就可以住在长沙这个五一广场周边。就是一个人来旅行的话，也不会太孤单。但是呢，我今天只来1天，所以我也没有交到什么朋友。而且呢，我自己要拍视频嘛，所以就不太方便跟其他人在一起玩，我怕耽误别人太多的时间，还是一个人自由自在一点好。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啊？其实我是有这样的一个感觉，就是到个地方旅行如果住宿特别好的话，我反而没有办法让我心能够静下来，因为特别好的住宿就意味着价格特别高，所以一边住着舒服的环境，一边心在滴血的感觉真的很不舒服。青旅呢，就是住起来感觉可以在这里慢慢的玩，慢慢的浪费时间，甚至可以把旅行过成一种生活。说白了就是价格便宜，可以玩得更久一点。其实去过中国很多地方，很多地方的青旅都让我想住上好长一段时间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拍到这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欢迎评论、点赞、转发、关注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
感谢您收看我的视频。如果你也喜欢旅行，请关注我。所有热爱旅行的人都会在路上相逢。